大家好，没想到用一块鸡胸肉和一个西兰花做出来的蔬菜饼这么好吃，而且还非常的营养低脂。首先把准备好的西兰花用剪子剪成小朵，然后加入清水浸泡10分钟。接下来把处理好的鸡胸肉切成片，再剁碎放入碗里，一根胡萝卜擦成丝备用。锅里的水开，把西兰花倒入锅里焯下水，1分钟左右捞出来，放到菜板上晾凉。锅里的水再次烧开，把胡萝卜丝倒入煮软。先把晾凉的西兰花切成小块，再剁碎。剁碎的西兰花和鸡胸肉放在一块，再把晾凉的胡萝卜丝也切成碎丁，一块放入大碗里。再来调一下味，适量食盐、十三香、蚝油，多一点的葱花，再打入一个鸡蛋，把所有的食材搅拌均匀，加入2勺面粉。面粉也可以换成淀粉，不用加的太多，像这样粘合在一起就行。电饼铛预热刷油，调好的面糊取一块放到电饼铛里，用铲子整理成圆形。整理好的小饼上面撒上黑芝麻增香，盖上盖子，捞至表面定型，刷上食用油锁住水分。中间要勤翻动，使受热均匀。最后捞至两面都呈金黄色，就可以出锅了，外皮酥脆，特别的香。强烈建议减脂期的朋友一定要试这个蔬菜饼，好吃还不怕胖。谢谢大家的观看。